皇上，冷宫禁地，皇上是万金之躯，怎能轻易踏足？还是回去吧。皇上，主儿，主儿，主儿，生气。没事吧？林侍卫，谢谢你救了我们。多谢你，云彻。没事就好，你先歇息吧，我救回来了。走，主。 主，你没事吧？怎么好好的就着火了？奴婢也不知道，奴婢也睡着了。皇上，您看。皇上。别急了。 冷宫走水，人员都无事吧？回禀皇后娘娘，无事。无事就好。走吧。是。 皇上，你别吓着吧。主儿好些了吗？皇上，这场大火来得突然，冷宫虽无人烧死，但房屋损毁严重。 不过稍加修整，应该还是能住人的。冷宫阴湿，为何骤然失火？这
实在是昨夜风大吹落了烟花所致，冷宫年久失修，房屋腐毁，一着就收不住了。出去，这吧。皇上，臣妾错了，臣妾有罪。臣妾只是想添重阳喜乐，并不是有意纵火呀。皇上，臣妾错了。皇上，贵妃因烟花飘然烧着了冷宫，在养心殿门外脱簪戴罪呢。你就没罪吗？当日朕怎么叮嘱你的？朕要你护住如懿的性命，如今她几次三番造险，你怎么说？奴婢有罪。冷宫那边的两位侍卫尽心尽力，几次救了遗嘱儿，都是奴婢无用，低估了要害遗嘱儿的人。不是你低估了他们，是朕。朕以为如懿进了冷宫，他们怎么也该消停了，却不想愈演愈烈。那是不是接遗嘱儿出来啊？眼下接他出来也没有明目啊。皇上，臣妾错了，臣妾有罪。皇上，臣妾错了。好了好了，大白天跪在这里像什么样子，让人看笑话了。皇上，臣妾知错，您可别不理臣妾啊。起来吧。朕何时说过怪罪你啊？风势所逼，感情何事啊？您真的不怪臣妾？哼，瞧你这可怜巴巴的样子。好了，没事了，你先回去吧，朕得空再去看你。臣妾告退。嗯。本宫忍耐了那么久，好不容易借着重阳烟火，天时地利，结果还是让乌拉那拉氏活了下来。也不是一无所获啊，皇上一听说冷宫走水，即刻就派了水龙队去，可见皇上对冷宫那位有多着急呀。本宫一想起昨日他跟皇上说话的样子，就知道他心思还没有死。这种毒妇，咒死本宫的永莲，他死有余辜。到底是谁救了他？左右不过就冷宫的侍卫罢了，本宫非得处置了他们。不可，皇后娘娘，娘娘细想，这冷宫才出事，即刻就处罚了侍卫，本来瞧着与您不相干的事，也被想到您头上了。皇上，要是再查下去怎么办？那咱们也没什么可怕的，即便侦查，那也是慎贵人派人撒的火油，左右与咱们无关。怎么样了，珠儿？贵妃娘娘在那哭哭啼啼的，皇上没责怪，还安慰她呢。皇上真的没有再追查下去？看样子是不会有事情了。我让你去冷宫那儿撒火油的时候，你可有小心？奴婢小心得很。那便好，那便好。还好，一柱身子并无大碍。江太医啊，林云彻那天冲进来救了我们，他受伤了没有？皇上有没有责骂他？他没事，只是被烟呛着了。皇上看他救人及时，并未责罚他。那就好。不过昨夜这火烧得有点蹊跷啊。我也觉得奇怪。虽然说昨夜风大，又着了烟火，可为何唯独烧了易主内间呢？而且火烧得这么快，加上之前发生那些事儿，不让人心里不犯嘀咕啊。肯定是有人故意放火的。幸亏没伤人，要不然这事儿难以掩盖。
敢做这种事情的人一定能掩盖过去的。不过幸亏这次我们又逃过了，福祸相随，姑且看之吧。海兰如何？她吓着了吗？海贵人她吓坏了，幸亏她知道您无事，这才肯安心待在延禧宫里。江太医，你一定要顾好海兰，她本来就瘦，又要养胎，你可一定要让她吃得下东西才好。医主放心，微臣会尽力的。江太医，还有一事相托。医主尽管吩咐。这是皇上的。好。还烦请你带回去还给皇上。冷宫不洁，容不下生物。微臣明白。回皇上，海贵人胎相尚好，只是母体气虚体弱，本源不固，连累着胎儿也有些羸弱，需用些开胃健脾、固气培本的药物，母体补得安稳，龙胎才能强健，到贵人落胎的时候也好有力气生产。只见海贵人的肚子是不大，有身孕的期间也是辛苦了，食欲不振，是该好好补补。可有了身孕，能用药吗？微臣一定细细斟酌，定然无碍。皇上，江太医是个细心的人，臣妾信得过。那便好。微臣刚才去冷宫请脉，冷宫的医嘱托微臣将此物转交给皇上。医嘱说，冷宫不洁，容不下圣物。皇上，可真是难为医嘱了，在冷宫那种阿杂地方，还能把皇上的衣物清洗得如此干净，都不知道小心翼翼地清洗了多少遍。李玉，端过来。火起那日，朕看他衣衫单薄，特意给他披上，他就这么不愿意留下，还专门叫你送回来。皇上，姐姐是怕见物思人，再者他一定认为自己是皇上的弃妃，不配拥有皇上的东西。江一斌，海贵人举荐你为她安胎，朕一开始还不大放心，但朕看到你这么细心的伺候如意和海贵人，到后来朕也放心许多了。在微臣眼中，冷宫的易主和玉玺的海贵人并无分别，都是微臣要尽心尽力细心照顾的人。好，你歇着吧，朕回养心殿了。臣妾恭送皇上。医主身子无碍。今日啊，宫中隐隐有话传出，说皇上又再提起医主，恐要把你接出冷宫也未可知啊。真的？微臣只是听说，还不能确定。主，咱们要是真的能出去，那些加害咱们的人不得害怕呀？这话说回来，你能听说这消息，那他们一定也会知道。到时候，如果又想出新的法子来加害咱们，可怎么办？是啊，咱们确实不能在这儿干等着。江云，你下次来的时候，帮我带一包要紧的东西。这个东西除了你，旁人拿不到。什么东西？
叶心，主，主，怎么了？这香是谁点的？我真难受。这是内务府送来的安息香，主不喜欢，奴婢立刻撤下。佐之，是。这以后，送到延禧宫的东西，都要严加查验。是。那奴婢让人去查查这香。主儿头晕的厉害，叶心，去把太医找来吧。奴婢这就去。有人吗？又怎么了？九霄，这又出什么事儿了？来开门。来人呐！谁呀？别撤！来人啊！怎么了？别撤！怎么了？怎么了这是？怎么了啊？怎么了？到底怎么了这是？怎么了这是？怎么了？找江太医。愣什么去呀？啊！你去什么了？快喝点，吐出来，吐出来，吐出来！来喝点水，喝点水。主儿，您说呢？李公公，什么事啊？沈贵人，冷宫来报，乌拉那拉氏中毒垂危。延禧宫也说，海贵人的安息香中又被加了朱砂。冷宫里的乌拉那拉氏死了也不知什么。至于海贵人，自有太医照顾。皇上龙体要紧，你也犯得上为了这个来惊扰皇上？沈贵人，李玉，皇上，皇上。沈贵人，这些日子你不必在朕的跟前了。皇上恕罪，臣妾不知做错了何事。许多事你一开始就错了，难道是今日才错吗？臣妾愚昧。冷宫的事好歹是条人命，海贵人怀着皇嗣，你竟然这般冷血冷心，毫不在乎。皇上，臣妾知道错了，臣妾只是怕扰着您歇息。滚！皇上准备先去哪儿？先去冷宫。皇上，冷宫到底怎么回事？据江太医回禀，饭菜里被人下了砒霜，还好易主和索性用的不多，所以救回来了。除了江太医，奴才还派了两个太医一同去盯着，以防不测。把这端走。怎么样？啊，主怎么样了？啊，浓烈水灌下去，毒都吐出来了。你放心吧，沈总无大碍，只是还在昏迷。啊，你怎么样？就是头还眩晕的。哎，可能还会有一阵儿，先躺下休息。皇上驾到！皇上来了。微臣江玉斌，给皇上请安。贤妃身子如何？啊，回皇上，贤妃娘娘中的是砒霜之毒，还好发现的及时，眼下还在昏迷。微臣已经替贤妃娘娘去除身体内大半余毒，是贤妃娘娘常住冷宫，身体虚弱，还需要调养。那就好，务必调养好贤妃的身子。是，微臣告退。如懿。
等你身子能走动了，朕即刻就接你出冷宫。委屈你了。想想办法，让皇上消消气吧。我还能怎么样？这些年受的委屈，这些年受的委屈要谁知道？主儿又发疯了。这伺候皇上久了，疯劲反而更大了。主儿，这海贵人受害，莫不真是跟贵妃有关？管他是谁呢？左右不干咱们的事儿。这海贵人中毒蹊跷，宫里人都说，当年乌拉那拉氏是受了冤屈的。莫不是，她真要出冷宫了？她要是出了冷宫，迟早要查当年的事儿。还有皇后和贵妃呢。再不济，还有慎贵人和素莲。您呢？管好四阿哥就行，做不过不干咱们的事儿。贱人，都是贱人！你宫里做的杏仁酪味道不错，本宫吃着极有滋味。皇后娘娘喜欢，臣妾便多做一些。听闻杏仁儿能令肌肤好颜色，多食一些是再好不过了。你也再吃一点。是。皇后娘娘，贵妃娘娘，皇上方才去了冷宫，轻呼乌拉那拉氏为贤妃，还说不日便许她出冷宫。乌拉那拉氏不已经废为庶人了吗？怎么可能放她出冷宫？你说皇上轻呼她为贤妃，皇上糊涂了。为何是不日出冷宫，而非即刻？赵姨太，你把话说清楚。乌拉那拉氏不知怎么中了砒霜之毒，一时未能好转。皇上嘱咐，待她能起身时再出冷宫。知道了，你们先下去吧。这是。贵妃，莫不是你？我？若要是臣妾，怎么还会让他出得了冷宫？也不知道是谁下的毒，也不知道下准点儿。真的不是你下的手？不是，娘娘，真的不是臣妾，臣妾还没来得及下手。会不会是阿若那个贱婢？她不敢背着本宫和你擅自下手，否则出了事儿谁保她？那还会是谁？梅嫔、佳嫔，
本宫跟你一样不知就里，不过只要有圣贵人在，他比谁都容不下乌拉那拉氏。娘娘圣母，贤妃中毒之事可有眉目？奴才查过饭菜的来源，送饭的太监马憨子说，贤妃娘娘和索心拾过银子，所以他们的饭菜比旁人好了一些，但是他们吃的是和其他人的饭菜一起送来的，人多手杂，奴才实在不知道是哪些人碰过了。海贵人那边呢？也是毫无头绪。那朕要你做什么？奴才该死。你不该死，有人有本事在朕的后宫一手遮天，连你们也查不出来，他才该死。朕问你，翊坤宫收拾好了吗？皇上吩咐把翊坤宫收拾好给贤妃娘娘居住，奴才不敢不用心，一应挑的都是最好的东西。好，坤为女阴之首，意为辅佐的意思。除了大婚用的坤宁宫，就属翊坤宫最华丽尊贵。朕就是要给如懿这份尊荣，以弥补她这些年来的苦楚。皇上，臣妾知错了，臣妾再也不敢了。皇上，皇上，皇上，圣贵人一直跪在养心殿外，求您宽恕呢。皇上，臣妾再也不敢。他还有脸求宽恕？皇上，你饶了臣妾。这些年他做了什么，他自己心里没数吗？这些年他是怎么侍寝的？你是朕身边的贴身太监，皇上，难道你不知道吗？臣妾知错。皇上不许奴才知道，奴才就不知道。皇上许奴才知道，奴才也只能心里知道，嘴上可不敢乱说。皇上，你倒是乖觉。皇上，您原谅臣妾吧，原谅臣妾吧。好，圣贵人喜欢跪着，就让她跪着吧。做奴婢的时候，动不动就跪。没想到做了嫔妃，还是这般情节。主儿，您跟皇上认错，没什么不对的。再大的委屈，想想荣宠，也就忍了。再说皇上，等他气儿消了，还是疼您的。疼我？皇上怎么疼的我？这眼看着贤妃就要出冷宫了，只怕是连我的立足之地都没了。主儿，您这般忧心，不就是没有怀上龙胎吗？这要是有个一男半女，还怕什么呀？龙胎？我怎么会有龙胎？这辈子都不会有了。主，该喝药了。这药闻着就够熏人的。这药是去诛杀余毒的，要是余毒未清，伤及了腹中的小皇子，那可怎么好啊？我这有姜太医把着呢，能有什么？倒是姐姐那里，怎么好端端的被人下了毒呢？姜太医不是说过了，贤主那儿啊已经没有事儿了，而且皇上已经去冷宫看过贤主了，还亲口说要复贤主的位分，
许贤主出冷宫了呢。也是，姐姐就快要从冷宫里出来了，那我得赶紧好起来，免得姐姐担心我。主，您待贤主啊，真是比亲姐妹还要亲啊。雪停了，真好。明天一定是个艳阳天。是啊，一定是个艳阳天。明天，咱们就要出去了。嗯。哎，林侍卫。微臣请贤妃娘娘安，起来吧。贤妃娘娘，这些饭菜都是特意单给您做的，李公公怕别人动手脚，让微臣亲自送过来。劳烦你了。恭喜娘娘，明日便可以出去了。同喜，你不是也少了我这么一个麻烦吗？哎呀，不是，娘娘，您别拿微臣开玩笑了。冷宫这些时日一直得你照顾，都不知道该怎么感谢你，所以做了一双靴子送给你。多谢娘娘。你仔细瞧瞧。呀，还有云纹呢。这个云纹呢，一是合了你的名讳，二也是希望你平步青云。多谢娘娘美意。娘娘，既然您这么说，那微臣有一件事儿想求你。说吧。微臣求娘娘把微臣调离冷宫，觅一个好前程。起来。你救了我们这么多次，许你一个好的前程都不足为报。我开心的是你可以自己说出口，也终于能为自己想一想了。娘娘当日的教诲，微臣一直记着呢。只是这些年，微臣在冷宫戍守，一直被人看不起，冷眼相待。要是再不为自己想想，就太对不起自己了。你能那么想便好。那日你说你和我都出不去冷宫，如何？还是娘娘眼光长远。原本想赏雪，不想却停了。雪停了，贤妃的身子也好了，这就该出来了。皇帝终于等到放如意出来的时候了。是啊，那天皇上从冷宫出来，就迫不及待地来找太后了。当年如意背了两个皇嗣的命，皇帝本来就有疑心。如今如意几次遇险，海贵人又再中诛杀之毒，无疑更向众人说明如意冤屈。皇帝如何还能再等下去？听皇上的口气，会再彻查当年之事，太后觉得会如何？皇帝去查，谁下过黑手，谁栽过赃，能真相大白自然是好的，只怕是有的人坐不住了。奴才给贤妃娘娘请安。起来吧。奴才恭迎贤妃娘娘回翊坤宫。翊坤宫？是，皇上说翊坤宫事一早便属翊贤妃娘娘主位的宫室，如今都已收拾妥当，就等贤妃娘娘回宫了。李玉，我来的时候是你送的我，如今回去了又是你接我，多谢了。娘娘可别这么说，奴才是真心替娘娘高兴啊！三年了，娘娘受苦了。贤妃娘娘，伺候您梳妆更衣的两位嬷嬷，是皇上跟前积年的老嬷嬷。赵嬷嬷最会梳头，这位是玉壶姑姑，在皇上跟前贴身当差。
玉壶姑姑。贤妃娘娘客气了。那，请贤妃娘娘换上旗服。旗服太过于隆重了，本宫还是穿便服回去即可。皇上也这么想，但是又怕便服过于素净，所以两套都备上了。那，就请两位嬷嬷给贤妃娘娘梳妆更衣，奴才们在外候着。贤妃娘娘请。给皇上请安，给皇上请安，给皇上请安，给皇上请安。既然是走着来的，咱们也走着回去吧。恭送贤妃娘娘。贤妃娘娘，翊坤宫是往这边走。我想去城楼那儿走走。是。嘿，没想到这辈子还能看见有人从冷宫里走出去。哼，刘云彻好眼光啊，当年救了他两回，如今是逢上贵人了。晚上请喝酒啊。走，包远，等着晚上喝酒。让他们都先别跟着。是。Thank you.
您可算是回来了，奴才给您磕头了。起来。贤妃娘娘进里头瞧瞧吧，里头的陈设都是按照您的喜好摆的。这里面的人，奴才挑了一些昔日延禧宫忠心的旧人，凡是新拨来翊坤宫的，奴才都查了他们祖宗三代，底儿都是干净的。贤妃娘娘一路辛苦了，西暖阁中已经备好了糕点，您先用着。苏欣，行了，都起来吧。可算出来了。那这个给你，戴上。哎呀，这个绒花你还留着呢。好吧，谢谢你的好意头。哎，皇上在里头呢。皇上的口气，就好像臣妾去了趟御花园，散散心便回来了。朕这么说的意思，是仿佛你一直在朕的身边，从未离去过。来，朕知道你受委屈了。皇上知道臣妾委屈，却还是将臣妾送入了冷宫。朕才登基几年，内有太后和后妃，他们都是有家室的，外有老臣与他们盘根错节，且当时事关两位皇嗣，每个人每件事都指向你。如果朕执意将你留在身边，不做任何处置，前朝和后宫的人都会要朕给一个交代的。所以皇上只能如此处置臣妾，即便是对臣妾的冤屈有所疑心，皇上也只能这么做。比起前朝和后宫的安定，臣妾是可以牺牲的那一个。如懿，朕是皇帝，朕坐拥天下，可还是会遇到重重的掣肘，还有无奈。且皇额娘说了，要暂时将你废弃，才能够断了那些人要继续害你的念头。后来如何呢？皇上自己也看见了。后来朕才知道，将你留在身边才最为安全，最为稳妥。如懿啊，朕是真的害怕，怕你焚身火烛，怕你死在砒霜之下。
所以无论如何，也要让你回来，留在朕的身边。你手上的冻疮，朕那日就看见了。朕准备了宫里面最好的止冻疮的药，朕替你擦擦。 这不该是皇上做的。朕愿意，谢皇上。 朕想着，为了迎你出来，特地为你准备了一份礼物。李月啊，瞧瞧，如今这时节，怎么会有绿梅花苞？ 有些脂粉香，并不是全然的绿梅香味儿。疏疏帘幕映娉婷，出世小妆馨。皇上这是给臣妾添新妆的。朕知道你喜欢绿梅，所以特地制了这绿梅粉，专供你使用。 绿梅粉，嗯，贤妃娘娘，这绿梅粉怎么制？那可是皇上亲自研磨的。为了这个，皇上可谓是费尽心思，迷尽珍宝，最后才定下用蜜驼僧、白檀、冰片各一钱，又以当季开的最盛的白莲蕊、白蜀葵、山奈、赌诺香研制绝洗，或以珍珠末淡青为粉。 再请宫中守最巧的宫女折来新鲜饱满的绿梅花苞，用这粉小心灌入花苞内，用线扎起花间，密封于花房之内蒸熟，浸至玛瑙河内足月，才得以如此花香沁粉，能令面容银似白梅凝雪。娘娘，皇上一直惦着您在冷宫里容颜憔悴，盼着您能早日红颜如昨呀。 索心，怎么哭了？这可算是熬出来了。是啊，荣花怎么不带上？以后自己把它带上。皇上仿的是明熹宗易安皇后的玉簪香粉法，只是。 赌诺香名贵，千金难求。用它做敷面的香粉，臣妾高兴却也心惊。若是让旁人知道了，不知道又会惹出什么样的是非。再名贵的材料，也比不上朕的心意。你只要记得朕的心意，其余的，你什么都不用管。臣妾谢皇上的心意。 只是对臣妾而言，最贵重的不是这些身外化物，而是在绝境里，皇上不会放开臣妾的那双手。朕的手一直都在，你放心，如懿，从今以后，朕绝不会让你再陷入绝境里，相信朕。
皇上，臣妾想求皇上一个恩典。你说。冷宫的侍卫凌云彻对臣妾有救命之恩，还想请皇上调他出冷宫，寻一个好去处。嗯，那是当然的，这会叫御户去办。臣妾替凌云彻多谢皇上。姐姐，姐姐，姐姐。姐姐，海兰，你终于回来了。朕打算去看你呢，肚子都这么大了。我坐下说话。嗯。姐姐，你轻生了不少，你受苦了，都怪我无用，竟然连姐姐被人下了砒霜都不知道。事情都过去了，我没事儿。这件事究竟是谁做的？皇后、安若还是贵妃？这件事情必须查个清楚。叶心，你先出去。是。什么？要出冷宫，必得平息现状。听说你中了朱砂的毒，有没有伤到肚子里的孩子？查到是谁做的了吗？我如果说。和姐姐一样，姐姐信吗？是你自己做的。嗯。你是为了我，是焦雨冰帮你的。焦雨冰也瞒着我，你不怕你伤到你肚子里的孩子吗？姐姐，你怕我担心。我也怕姐姐担心，所以直接不让江雨斌提，这不怪他。但有江雨斌把握分寸，我无大碍。而且，到底也算我和姐姐心有灵犀，解了姐姐的困境。姐姐，我没事，你别担心了啊。姐姐方便吗？我想给你看个东西。好啊。变成这样，我吃的多，肚子也长得快，从第六个月之后，身上就开始长出了这些。没事的，他医院有那么多的好药，一定能治好这些斑纹的。没用的，我问过那些专门侍奉生育的嬷嬷们，他们说，有一些妇人有孕之后都会有，这是治不好的。就算将来生下孩子，
身上还是会留下这些斑纹。姐姐，你想，若是将来侍寝，皇上看到了会如何？等你把孩子生下来，我们再想别的法子。宫中不过一色侍人。姐姐，我知道我的恩宠到头了。我的位分不高，将来生下了孩子，未必能带在身边养。到时候，若是送去了协方殿，或者托给旁人，倒不如放在姐姐身边，做姐姐的孩子。做我的孩子？现在的局势，家嫔的四阿哥是皇上最钟爱的，纯妃必定不会把大阿哥还给你。但是姐姐不能没有自己的孩子。可是你好不容易怀上了，怀得又这样辛苦。姐姐，我们不过隔着一层血缘，也要分这些吗？若你放心，孩子在我身边，我一定会视如己出。我若对姐姐不放心，我还能对谁放心？姐姐，你终于回来了，我们以后永远在一起，再也不分开了。快把衣服穿上吧，别着凉了。请贤妃娘娘安。贤妃娘娘，太后备好了茶等着您呢，请吧。臣妾给太后请安。起来吧，留了上好的茶给你，坐吧。太后知道臣妾必定会来。你若不来，岂不辜负了哀家的好茶？太后保养得宜，风采如旧。看来这些年稳居后宫，安心顺遂。你能活下来，也很好。皇帝没白疼你，哀家也没白护着你。你算是熬出来了。太后那时候让臣妾惜命，留待来日。所以今日臣妾特来向太后请安。祝太后福寿延年。你也算乖觉，知道一把火烧的你在冷宫里待不下去了，便兵行险招，拿自己做法子。如今这满宫里，即使连皇帝都疑心是贵妃或是圣贵人给你下的砒霜，连皇后都逃不脱这个疑点。不给自己下毒，哪能留着性命等别人来救啊？太后英明。哼，也难怪皇帝疑心他们，原是他们做过了，一而再再而三的不肯放过你。既然出来了，那往后什么打算啊？
臣妾本无依靠，还愿太后一息怜悯，才能苟且宫中。往后的一切，还请太后垂怜。嗯。皇后出身显贵，得富察氏全族和老臣的支持，又克勤克俭，算是表率。贵妃的阿玛高宾在朝中得皇帝的倚重，哀家呢，从来就不喜欢宫中只有一捧花开的艳丽。百花盛开，才是真正的三春盛景。您若明白这一点，便能好好自处了。臣妾明白的。嗯，喝茶。沁鱼沐浴之水是用桃汁、柳叶、丁香花和珍珠粉熬制而成的，有驱邪除秽的功效，是皇上特别叮嘱准备的，为您洗去从冷宫出来的晦气。很好，青云，你凭着自己走出了冷宫，果然是乌拉那拉氏的女子。可是乌拉那拉氏的女子是不会止步的，你要继续向前，去拿回属于你的一切，属于你的一切。什么？你胡说！自从贤妃从冷宫里出来，您就睡得不踏实。这个贱人进了冷宫不安分，出来更是生祸。贱人，我容不得他！我不怕，我不怕，我什么都不怕，我不怕。卓儿。请皇后娘娘安。都起来坐吧。谢皇后娘娘。咱们都好久没见着贤妃了，从前有些误会，让贤妃委屈了几年。如今贤妃重新回来跟咱们作伴，彼此要和睦才好。谢皇后娘娘关怀。贤妃，慎贵人从前是伺候你的，如今深得皇上欢心，你们更要好好相处。是。
是。虽说这慎贵人从前是伺候贤妃的，可如今却大不一样喽。仗着皇上喜欢，不是成日里在宫里打骂奴才，就是什么睡梦魇了，吵吵闹闹的，也太由着自己的性子来了。嘉嫔娘娘说笑了，嫔妾侍寝的时日多，能有几日是苦恼的？娘娘别是听差了。得了，青天白日的呢，别老把侍寝这种话挂在嘴边。贤妃，还有淑嫔和庆常在，他们都是新人，你得空也跟他们说说话。你今天这身打扮也素净了一些。本宫当年赏给你跟贵妃的那对镯子，你怎么不戴了？莲花镯上的赤金丝松散了，臣妾送去修了。若是修好了，还是要天天戴着，那才是咱们前嫡姐妹的情分。那是自然。皇后娘娘的厚爱，臣妾是一日都不敢忘。贤妃也是刚回来，该好好歇着，过几日立冬家宴，本宫再替你好好热闹，就算是为你贺喜。谢皇后娘娘。姐姐有空啊，多到我宫里去坐坐，也看看我照顾永璜尽心不尽心。永璜养在你的宫里，自然已经是你的孩子，怎会不尽心？是你受了委屈，永璜才寄养在我宫里的。如今你出来了，理应还给你才是。这样，嘉嫔有永成，我有永璋，你有永璜，大家一样才好呢。你想得细致。只是我刚从冷宫出来，诸事还需梳理，也怕对永璜照顾不周，还是留在你宫里吧。妹妹一定不辜负姐姐的嘱托，好好照顾永璜。倒是姐姐呀，一定要把身体调养好。那个慎贵人魅惑皇上多年，又目中无人，姐姐一定要料理了她，放荡出当年那口恶气。本想让你搬到翊坤宫与我同住，可是你肚子大着不方便挪动就罢了。若你生了阿哥，皇上尽了你的位分，你倒是可以搬到正殿去住啊。才不呢，那里是姐姐住过的地方，现在还跟你当时离开的时候一模一样，我动都没动，就当是留个念想。哼，你这一脑门子古怪想法，你这肚子里的孩子啊，生出来不知道是什么古灵精怪的性格呢。啊，嗯，踢我呢，知道你说他坏话。姐姐，嗯，说起来你回来也几天了，皇上是不是从来都没有在翊坤宫留宿过，也没有翻过姐姐牌子？生疏了几年，心结未解，不想那么清静。也是，姐姐冤屈未白，遇见皇上自然别扭。明天就是立冬家宴，和宫的人都会见着姐姐，到时候咱们就看皇后和慎贵人他们如何表现吧。冬天有了暖手炉还真暖。今儿是立冬家宴，皇额娘胃寒不肯出慈宁宫，幸好有皇上肯赏面，咱们也可一起凑个趣儿。今儿个一早啊，朕去京郊
朕也是刚回来，该好好歇着。过几日，朕要去看军营演武，便得皇后降妖，得知各宫都做了饺子，朕也来尝个热闹团圆。皇上，这些饺子都是臣妾们亲手做的，无非是一些寻常的菜馅儿跟肉馅儿，请您都尝一尝吧。好。甚好啊，手艺不比御厨做的差。皇上，臣妾不会包饺子，所以只带了一壶玫瑰花瓣酿的醋。贤妃啊，这吃饺子少不得醋，你的东西虽不是最要紧的，但是是最不能少的。贤妃，难怪皇上对你如此牵挂。皇上和皇后娘娘同心一体，想来皇后娘娘对臣妾也是日夜挂怀的。阿若也一样吧。如今慎妹妹都已经是嫔妃了，怎么贤妃还叫她阿若呀？您这么一叫，我怎么看她那身贵人衣裳那么别扭啊？老想起她从前伺候你的样子。从前叫惯了，一时改不了口。好，慎贵人，你是该饮酒尽兴。如意为慎贵人的旧主，如今沉冤得雪，今天的家宴也算是为如意热闹热闹。慎贵人身为旧仆，理应同庆。是，嫔妾敬贤妃娘娘。慎贵人，看你为贤妃如此高兴，朕也高兴。即日起，封慎贵人为慎嫔吧。皇上，您这般骤然封嫔，也太轻率了吧？皇上，嫔位乃一宫主位，身份贵重，譬如梅嫔、淑嫔和佳嫔，不是生子，也是家世显赫，祸宠多年。是啊，皇上，慎妹妹跟臣妾住在一起，若是她也封了嫔位，那这启祥宫岂不是有两个主位了？哼，无论慎嫔如何受封，启祥宫就只有你一个主位，为表尊卑有别，慎嫔的册封礼就免了吧。是啊。嘉嫔妹妹生了皇子，同是嫔位，也是有高低之分的。皇上，这缺了册封礼，名分不正。朕看重慎嫔，不在于礼数上。臣妾谢皇上恩典。慎嫔大喜，想来皇上今日也不必翻牌子了，自然有慎嫔相伴。还是皇后之朕的心意啊。站住！这刚封了嫔位就忘了尊卑之分吗？敢走到本宫前头？姐姐是嫔位，我也是嫔位，大家平起平坐，谁又比谁高贵呢？本宫是皇四子生母，
乃嫔位之首，你一个贤妃的婢子出身，也敢跟本宫提平起平坐四个字？为着您的旧主贤妃出了冷宫，皇上才赏您这个嫔位。其实想想也不对，当初是您揭发了贤妃娘娘毒害梅嫔与宜嫔的皇嗣，可今日皇上却金口玉言说贤妃娘娘蒙冤。依奴婢看，这封赏嫔位怕是在打您的耳瓜子。贱婢！哟，梅香拜把子都是奴才，何苦打起自己人来了？立心，这一巴掌你就受着，也跟人家学学是怎么爬上皇上龙床的。奴婢可不敢背着主子偷偷勾引皇上，更不敢背弃诬陷主子。不管奴婢挨了慎嫔多少巴掌，奴婢都学不会这些下三滥的本事。你，主，你敢打我？这一巴掌是教你学乖。程宠这些年早忘了自己是怎么爬上来的吧？敢跟本宫无礼，细想想你有多少本事。我自有皇后和贵妃做主。是吗？那就看看这宫里有几个人瞧得起你。你人人都瞧不起我，即便我已经封了嫔位，在他们眼里我依旧是个贱婢。主儿，别往心里去，他就是嫉妒你。今儿是您封嫔的大喜日子，这晚上还要侍寝呢，咱们回宫去，奴婢给您拿鸡蛋揉揉脸啊。走吧。阿若这几年看来过得也不痛快，集恩宠于一身难免招怨。再说他当初是怎么样卖主求荣的，大伙心里都有数，自然是瞧不起他。荣华富贵自己求的，欺凌羞辱也得受着呀。晚点的时候你吃了这么多，现在又吃，你不怕撑着吗？不知怎么的，老是觉得饿。你吃那么多，肚子越发大了。反正呢，这身子是见不了人了，不多吃一点，怕亏了孩子，那样更不值得。请贤妃娘娘安，海贵人安。江太医，海贵人的食量大得让我担心，不知道她怎么了。海贵人胃口大好，胎气安稳，无妨啊。不过这胎体看着确实要比旁人同月份的大了许多。主儿，安胎的药得了。行了，先放旁边晾一会儿吧。敢问贵人，可是安着微臣开的药方子吃的药啊？自然是了，有什么不妥吗？这味道不大对。吴父，可否把药渣拿来我瞧瞧？就在外边呢，小的这就去拿。微臣不会看错，这安胎药方里被人足足的添了分量，但这加进去的却不是什么坏东西，而是开胃健脾、稳固胎气的好药。只不过比微臣开的量多了些。这药方是微臣开的，药是在太医院抓的，配好之后微臣看过了无妨。就是明家
奴才从太医院领了药来，就小心谨慎，从煎药到端到主跟前儿，都没有旁人插手啊。这安胎组方被人调了比例，这药性便会偏重于稳固胎气。贵人本就气虚，吃了这样的药，龙胎虽无碍，可是这母体身上的精血就会被胎体所吸收，母体会变弱，龙胎过壮，等到生产的时候，贵人恐怕要吃苦头了。江太医，这件事劳烦你细查清楚。微臣回去以后一定会细细查证，还请贤妃娘娘海贵人放心，微臣以后一定会格外小心。你干什么？臣妾是来侍奉皇上的，求皇上许臣妾侍寝。你侍寝几年了，自然应该知道你侍寝的规矩。怎么，你想按进士房那套来办啊？皇上，臣妾侍寝三年，可皇上不曾碰过臣妾。这么久了，就让臣妾伺候您一回吧。你一心想成为朕的女人，求人得人，朕许了你，也给了你尊荣位分。从此以后，你生是紫禁城的人，死是紫禁城的鬼，老死都逃不出。你可知道这些年，朕为何不碰你吗？臣妾愚昧。朕留你在身边，对你宠爱，自然有留你的用处。但你别忘了，你永远是贤妃的奴婢，是朕的奴婢。人前人后，别失了分寸。奴婢知道。挨了谁的打？皇上宠爱奴婢，嘉嫔娘娘不忿，打了奴婢。做奴婢的哪有不挨主子打的？你要享受这份荣宠，就要心甘情愿受这些罪。求皇上给奴婢一个明白，皇上为何要这样待奴婢？记得朕给你的封号吗？慎，就是要你谨小慎微的度日。你该念着朕对你的好，若不是朕宠着你，你早就不知折在什么人手里了。皇上是不是觉得是奴婢冤枉了贤妃，要折磨奴婢，替贤妃出气？哼，出气？贤妃自会找你出气。朕今日要明白地问你，当日是谁指使你的？无人指使。
是贤妃有罪。哦，是这样。那朕先睡了。时辰到了，主儿，您昨儿侍寝肯定累了，奴婢准备了早茶，您喝了歇歇。侍寝，我倒真是累着了。本宫已经是皇上亲口所封的圣嫔。为什么屋里的陈设布置还是按贵人位分来的？内务府怎么这样被懒啊？内务府差人说，皇上皇后立场节俭，左右主还没新册封礼，这嫔位的东西就一起省了。什么嫔位？原不过是让本宫当一个虚名罢了。主儿，主儿，使不得啊！主儿，主儿。今儿是您封嫔的大喜日子，你可不能动气。这要是传出去了，让别人怎么说您呢？本宫是圣嫔，本宫的东西，本宫想砸就砸，谁又能拿本宫怎么样？主儿，主儿，使不得，使不得啊！主儿，这是您封贵人的时候，皇上亲赏您的，这不能摔。您要是真生气，您就打奴婢也好。可断断不能伤了你和皇上的情分呀，主儿。主儿，主儿，皇上心里还有本宫这个人吗？本宫不过就是个玩意儿，任人作践。